同学啊，大家好，欢迎来到这里。今天呢，我将给大家分享的内容是关于Jenkins 的与 GitLab 的一个集成。今天我们主要做的两个事情提交流水线和合并流水线，然后我们跟 GitLab 玩一玩做个集成。首先，我们需要先准备一些源码实验的源码。我们在我的 GitHub 里面有一个这样的一个简单的项目我也是 fork 别人的。那么这时候你可以把它下下来哎，我已经下下来了我已经下下来了没有下下来之后呢，我传到我们的内部的 GitLab 这个库里面。我在这里面新建了一个仓库好，打开一下。OK， 我们直接把这个项目传到咱们的代码库里面首先，我们就根据它这个操作去写就行了。copy， 粘贴一下，好，上传。好，不能上传他说你没配置账号密码是吧？配置一下账号密码邮箱也可以按照它这个配置就可以了。应该是 commit 这里没有成功然后我们再来做一个 push。用户名我们就写我们的 admin user， 密码是123456788。好，我们现在已经把代码传到这个仓库里面了，大家来看一下。OK， 简单的一个 Maven 项目简单的一个 Maven 项目是个 Hello World。那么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什么那首先你看这里边有个状态流水线是吧？这个触发的是这个 GitLab 里面它自己自带的这个流水线。接下来我们就把它的流水线先关掉我们现在用 Jenkins 来做流水线，因为它默认有一个 L2 DevOps其实 GitLab 这个功能也比较强它有 GitLab CI 今天我们不说那么多今天我们先把代码库准备好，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就来去在 Jenkins 上面创建一个这样的项目OK， 现在我们代码库准备好了，对吧？然后在 Jenkins 上面我们就需要改造一下了。我们需要改造什么呢？首先我们需要创建一个 Maven 的项目我们新建一个任务，我们起名叫demo maven service。这比如说是一个提交流水线提交就是 push 创建一条流水线。然后我们这里边可以标注一下标流水线然后这里面我们需要加一些参数一就是 GitLab 的地址src url GitLab 仓库的地址然后再加一个分支。GitLab 仓库的地址我们在这里边克隆一下copy 一下，然后填到这里来。然后我们这个项目的分支我们就用 master 去构建了。然后它是一个什么类型的项目呢？ build type 我们选择的是 Maven 类型。然后我们加一下它的打包命令 build shell 打包命令我们加上比如说是 clean package。好，我们把测试跳过去跳过测试。好，我们先把这个步骤过一下然后这个流水线我们用的还是我们之前这个库里面的流水线其实这里面是不是有个这个写好这个 file？ 好，这只是个 demo先不用这个了，我们还用之前这个我们打开咱们之前项目里面有一个这个全屏一下有一个这个 Jenkins file 是吧？CI， 我们用这个 Jenkins file 就可以了。我们把它改造一下，好吧？改造一下首先，刚才我多加了几个参数，是吧？加了哪些参数呢？我们加进来 string， 我刚才加了一个 src url， 指的是仓库地址，是吧？然后我通过这样的方式去把它获取出来
太大了。好，我先退出一下啊，我在这个 Web IDE 里边去试一下啊。Web IDE 里边，好，编辑一下这个文件啊。我们首先加一些参数啊 ，string src URL， 我把这次的给它分开。仓库地址就是我们刚才这个上面去获取到这个仓库地址啊，就刚才我们填写的。然后我们还要定一个分支名称 ，branch name 等于一样的道理啊，从这边去获取。好，现在我定义了分支啊，然后 build type、build shell 已经有了是吧？好，那么接下来我要做的是什么呢？首先，咱们在执行 build 之前要加一个 stage， 就是做这个检查代码、检出代码 checkout 这样的一个步骤，好吧 ？steps script 好，这里面写什么呢？哎，我们转移到流水线项目里面，我们先保存一下啊，保存一下，在流水线语法搜索一下 checkout， 找到了吧？好，那么我们用的是 git， 对不对？然后把我们的仓库地址再 copy 一下，仓库地址，哎，选一下仓库地址，然后选一个凭据，我们用的是这个 admin user， 分支就 master 了啊。OK， 这是不是可以了？好，然后生成流水线脚本，然后我把 checkout 封装到这个里面。好，这也相当于我执行了一条下载我代码的命令，对吧？下载代码啊，下载代码，看了吧？这是下载代码的步骤啊。那但是我们需要替换一些内容啊，比如说这个代码库的地址，这个是吧？我们要用变量给它替换啊$src URL。好，然后还有一个是分支名是吧？分支名我们也需要替换，这里面我们用的是$，branch name。OK， 我们先把它写好，然后看一下我们代码能不能下下来啊。然后这个就改成大写的了啊 ，build。剩下的代码我就去掉它了，因为这是咱们之前留下的一些。好 ，commit 一下。好，这怎么还是一个末日请求冲突了吗？看一下啊 ，master 分支里面。好，看一下啊，我现在已经加好了是吧？你看同学们是不是已经加好了？然后接下来我指定一下这个定 file 啊，然后我们来试运行一下，配置，这里面选 git 仓库地址写一下，然后选择我们的账号 ci 点定 file， 叫了对吧？保存，然后我们来 build 一下，好，开始构建。好，大家看到现在是不是已经把代码下下来了？看了吧，已经下下来了啊。然后你看它正在执行编译打包啊，正在编译打包。好，这是一个，其实这就是咱们之前通过 Maven 啊和构建集成的时候这样的一个效果。只不过之前我们只运行命令没有打包啊，这次你看我们打完包。我们登到服务器上去看一看啊。不用登，在这里待会儿直接去看啊，看 Workspace。你看它在这里面，看了吗？这里面会有一个代码，是吧？这是咱们刚才库的代码，是吧？最后它会生成一个那啥啊，生成一个那个炸包啊。稍等，我们待会儿来看看它炸包，看构建完成没？还在打包啊，正在下载啊，下载到的一些包。可能需要一段时间。那么这是咱们前期做的准备啊，前期我们准备了啥啊？就是准备了一个代码，然后调试这个流水线，正常打包。OK， 这是这块啊。
等它打成功了啊。我为了友好一些，趁这个时间啊，我们加一个打印输出，好吧？加打印输出啊，打开这个流水线语法，再进入到这个项目里面，我们找到这个流水线语法，这一个 ANSI 的 color 是吧？我直接把那个 GitHub 上面这个 copy 下来了啊，就是咱们这个库。那之前我写了一个，就是那个关于Jenkins 的一个那个格式化输出，就是输出颜色的这块啊，把它给加一下啊。我把这个方法，你看 twelve， 我们也加个 twelve 这样的一个脚本啊。好，打开 Jenkins file， 打开 Web， 不是 Jenkins file 啊，搞错了。我们首先先去打开 Jenkins lib， 打开 share library， 然后编辑一下这里面的文件。我们在 src 下面再新建一个文件，src 下的 org 下的 DevOps cross 点 brew，OK， 创建一个这样的文件啊。好，里面内容就这样复制下来 ，OK， 复制好啊 ，commit， 比较，这边还都默认形成啊，合并一下啊，比较。默认一下。好，现在我们就已经把库给做了一个变更啊，因为这里面已经加了一个这个 twelve 这样格式化输出这样的一种方法，对吧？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在 Jenkins file 里面做一个优化，再复制一个啊，打开 Jenkins file， 大家可以看到我把 Jenkins file 跟 share library 分成两个库了啊。那这里面我们需要优化什么呢？哎，我们把这个库给引入进来。好，这里面我们来下 library， 加个注释啊，因为变量。好，然后接下来呢，我们现在已经把 twelve 给运进来了，对吧？然后接下来我们在这里面打一个输出 twelve 点 print message。啊，比如说这是在执行这个获取代码 ，color 我们给它标成绿色啊，不是，好，然后后面我们就可以复用这个方法了。比如这边我们在执行打包是吧 ？OK， 好，我们加了个颜色输出啊，保存一下。成功了啊，成功了。然后接下来咱们看一下流水线有没有成功。OK， 流水线看样子已经成功了啊！你看同学们是不是打包也成功了？打包还挺慢啊，用了4分钟。但是下一次它就快一些啊。OK， 现在它已经打包好了，大家注意看啊。哦，这个日志有点多啊。这个没关系啊，这个没关系。你看同学们，现在是不是已经 build success 了，对吧？然后接下来我要跟大家说的是什么啊？就是我们要看一下它的这个 workspace， 点击构建 ID 里面有个 workspace， 这里面你可以看到啊，它的一个 target 目录，那这里面就生成一个炸包，你看这个包就是我们打出来炸包，它就可以去部署了，明白吗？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运行一遍啊，就为了验证一下刚才咱们加那个构建输出啊，再验证一下。然后顺便我们把这个 Jenkins file 再优化一下。啊，我们把它改成这种，改成这个后面这些什么发布这些先跳过，好吧？这些先注释掉啊，先不用发布。好，保存。看一下 Jenkins 打包啊，很快，8秒啊。为什么它打包这么快呢？是因为它已经把缓存给下下来了啊。另外，大家也可以打开 Blossom 啊，打开 Blossom。我印象中这个 Blossom 可能是有点小问题啊。这样，我看能不能打开 Blossom。在这里面能看到它运行的步骤啊。行吧，我们今天先不看了，后面我来修复一下这个 Blossom 的问题啊。现在先看到我们整个打包已经 OK 了，对不对？这是我们前期准备的工作啊，就是准备一个能够打包成功的流水线，还有一个项目。
后面我们就来调 GitLab 跟 Jenkins 做集成了。